自己找的。这个米粉就是用开水或者冷水之间泡一下，泡了之后沥干水分炒就可以了。拜拜。好，下饭。用了葱头加的酸菜粉，里面就是酸菜跟这个嫩笋子做的，建议大家拍三包，三包19.9块，炒一下很好吃。好下饭。拌一下，老下饭了。
哥哥姐吃饭了，今天吃红烧肉、鸡爪、海面筋，这是莴笋。红烧肉，红薯。